朋友们好，我们的车吧后桥有异响，来到 4S 店请师傅看一下。师傅说得开出去看看什么情况。我现在是 4S 店的师傅在车上呢，听听这啥情况。听着了？看啊，就这个声。对。啊，就这个声是吗？对。多明显。行，那就前面找个口，然后直接往回走吧。这师傅说的跟厂家联系一下，看看啥情况。这师傅说刷一下电脑看看。这小师傅在这刷发动机电脑呢，这刷得有20来分钟了。刷完了，师傅说让开开看看。好嘞，先开看看吧。那发动机能不能再给恢复回去？能，再恢复。2档到1档、2档、2档、3档、5档。行，还是开我看看啊，得录视频呢。还得跑一下，就是录一下那个响的视频。师傅给刷完电脑，说现在看看录录这声音，看小没小点，或者是没有了。这声音依然很大。小师傅录一下音，录他这个后桥的声音，然后再上胶。电脑刷完了，故障没有消除，反而出现了换挡顿挫。现在师傅把电脑还原，然后上报换一个后减速器总成，到时候再看一下效果咋样。